正好时光，探索文学宝藏，相遇跨界书写。每个周末夜晚，共享好书正能量。听众朋友们好，欢迎来到真正好时光，我是朱国珍。在今天节目里，我们邀请到的是诗人也是作家沙利浪，和大家分享他的新书《从云端走下来的家族：拉库拉库溪流域的迁移》。在节目的前半段，沙利浪和大家分享了这本书的成书的原因，以及在书中呢，跟大家有谈到他特别纪念的人，还有在整个有关拉库拉库溪流域的迁移，还有自己的家族史啊，一个整个可以说布农族啊，在历史的轨迹上啊，它不断的迁移，但是迁移的过程也有一些扩张的原因。沙利浪，你在书里面有提到说，其实布农族的迁移与扩张不仅仅是与山地烧垦的生计有关，也与布农族人强调个人成就与竞争的特质有关。这样听起来好像布农族人也是一个蛮有个性的、很有个性的一种特色嘛。其实布农族在文献里面啊，或是我的自己感觉，它其实是一个大家族性的一个族群，就是在外面的人来看，就是很多人居住在一个家屋里面，然后都要找出一个和谐的共鸣啊，譬如说像唱祈祷小米歌啊，那都要去合音啊，都要去配合人家，所以其实布农族是一个团体的族群，团体的家族这样子。那可是在团体的家族里面，其实还是会有个人的行为，那个人的行为其实有时候就是在你在团体里面无法展现自我的时候，有时候就会离开这个家族。那有时候离开这个家族，其实不是说我要抵抗我这个团体，而是说我有自己更好的发展啊，可能为了去寻找猎物啊，或者是小米田已经没有办法成熟的时候，就会顺着那个大自然往下迁移，然后迁移之后，它又形成一个大团体，然后大团体之后又有一些小个人，然后又慢慢的离开，然后就形成一个迁移的路线。那在迁移的过程之中，你不会忘记你后面曾经居住过的那个大团体的家族这样子。所以在迁移的过程当中啊，你在书里面也有提到说，像先占，这是一种占卜的概念吗？你说他在布农族的土地观当中扮演着很重要的角色。其实整个有关于祭仪啊，或者是祭典啊，祷告啊、占卜啊、梦占这些仪式，在布农族的文化里面，是不是也是很重要的部分？对啊，那个先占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我们在迁移的过程之中，我们可能会跟那个先占据在那个地方的家族，其实我们要对他有一个尊敬的意思，然后因为他先使用这块土地，那当我们也要使用的时候，其实我们要有一个招呼啊，或是给他一个三腿肉这样子。那当我们要去一个新的地方，如果没有其他的家族的话，它是完全新的话，我们就要做一个占卜，然后就是要先试种小米，然后如果那个小米能够长起来的话，那就表示说那个这个土地是上天给予的。那有时候我们还会梦占，也就是说你在进入新的土地的时候，你可能要再做一个简单的公疗，然后睡一晚，然后去听从梦中的指示，这个地方到底是好。那梦占其实在很多行为都有，譬如说那个狩猎的时候要进行狩猎，然后我们会进行梦占，然后这个狩猎是不是安全的这样子。所以其实在山上
可能要面对的灵很多，所以我们就是必须要先做一个跟灵对话的一个沟通的行为。那这个就是占卜或是梦占这样。所以有一次你的侄女潘奈也跟着你们的队伍一起去上山的时候啊，她是你姐姐的小孩，也就是她要叫你舅舅。那她有一天突然说她想认识妈妈的布农族文化，也想跟你一起去上山，所以你就带着她去了。结果上山第一天的晚上啊，你侄女就梦到了，就做梦了，梦到一群人在帐篷走来走去。但你说这个梦对布农族人来说意义非凡啊，你会解梦啊？我觉得梦这件事情是共视觉，就是他不是一个人去决定他是好梦跟不好的梦，而是这群人要准备去打猎，然后每个人分享自己的梦境，然后他就会说出来之后，大家就会一起讨论这个梦到底是好跟不好，然后还要配合说这5个人6个人的那个好梦跟不好梦的比例啊，或是怎么样，所以没有一个人是绝对的那个解梦者，而是跟布农族一样，就是他是一个共视觉，然后觉得大家的所给予的梦大部分都是好的时候，就可以出去这样子。那有一些人类学者可能在日治时代的时候有去做调查，那他们就可能会把这些当下的好梦给它记录下来。可是有时候那个梦可能在当时是好的，可是在现在可能就是不好的。那日治时代的时候，就因为文字的记录，它可能就是变好梦。譬如说，我们梦到那个吃肉这件事情，那就是好梦，我们可能会得到一个祖先给予的肉这样子。所以这个梦其实还是要取决于当下的人去共识这件事情。那我为什么会觉得是好梦的原因，是因为父亲曾经说过，如果你梦到人，可是他没有跟你讲话，他只是静静的看着你的话，他其实就是好梦。可是如果他说话的话，他可能就是一个不好的梦，他可能有一些事情想要做一个警惕这样子。后来都有应验吗？我觉得这件事情变成是他开始慢慢的进入山林里面，也跟我一起去学习。然后有几次可能碰到不好的事情都迎刃而解，那我觉得可能是山上的灵在保佑他这样子。那我觉得至少对我的子女来说，他有一种被信任的感觉，就是说或许我可以继续走下去这件事情，就是鼓励的性质哦，大于其他的想太多的那种性质。对。从云端走下来的家族，沙利浪的新书里面有2个章节特别描述了2个部落，最重要的当然就是马西桑，因为这是你的祖居。而马西桑这个地方呢，你是2005年第一次到访，接着2013、2016都来了。那前几次都有大哥带着你，但是到2020年的这一次没有兄长带了，你自己成为这次登山的团队当中好像是最重要的那个关键吗？怎么讲？对，领队吗？也没有是领队，就是算是一个文化的一个指导者这样子。因为可能是因为前几次大哥都带我去山上，所以我会对那里很熟悉这样子。2020年，你描写跟着坎狠回到了马西桑，这一次这是你第4次回到了祖居地，而且是没有跟着长辈跟大哥们一同前往，也因此呢，在这次的行程当中他们就请你，就是代表你的家族后裔的来主持仪式。所以你就试着带领大家进行入山、回家、下山等祷告的仪式。你们每一次的返回祖灵地都要进行这么多的记忆吗？我觉得布农族人对于山林，因为他曾经是居住过的地方，然后其实有很多
老人家或是长辈亡者埋在家屋里面，然后就是在这个地方里面。也就是说，其实我们走进去山上，其实很多我们看不到的灵都在我们的身边。那当我们要进去山上的时候，其实是算是报备，然后希望一路平安这样子。那其实仪式其实没有那么慎重，它其实有点就是说一杯酒然后点3滴，然后有点是讲话，就有点是心诚则灵的概念，就是它没有像一般的汉人的习俗那么复杂，它其实就是一种对话，然后让自己的心灵安顿下来。那每到了新的一个要定点的时候，每个部落都有不同的长辈在那边，所以每到一个地方也都会做一个简单的仪式。到了马戏场，因为是我自己的家族，那他们觉得有自己的后裔或是晚辈去诉说那种感觉会更好，那更容易取得这些灵的一些谅解，因为我们可能要在那边工作这样子。大哥曾经就是说下山的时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为你的心可能会留在山上，你可能会不小心被一个长辈说你很好啊或什么，想要把你留在那边，那你的人虽然已经离开了山林，可是你的心可能会一直留在上面，那所以我们就会望着我们曾经走过的路，然后长辈有时候还会说把那个泥土拉起来放到口袋，然后到了伤口的时候再把它丢出去，那泥土就是你的灵这样子。那其实就是不断的跟灵一直对话，一直对话。也就是说，当我们去山上，不单单是我们在走在山林里面，其实旁边的祖先都会看着我们，那我们的所作所为其实都要更谨慎。那越谨慎的话，那我们在走路的话，其实我们会更谨慎的走在这条路上，那危险性就会越少这样。你们每一次重返家屋是在做一些修复吗？还是把那个地标整个做更清楚的定位？除了嘉兴做家屋的修复之外，其他的因为地处比较偏远的，它都要走到3-4天。然后其实我们只是把家屋做一个简单的除草的工作，把一些杂木给它清理干净，让家屋重新去除掉它的，因为你的芒草或是草去除掉的时候，家屋才可以呈现下来。那我们就会做一个简单的那个测绘，就是它门口几公尺啊，那家屋的正方形是几公尺，然后庭院是多少，然后中研院他们还会去带一个雷达器，就是把家屋走一圈，然后它就会变成一个3D 动画的画面。那它也希望是说，这些家屋可能会随着大自然的演变，可能会随时都会埋落在大自然里面，所以趁我们现在还可以用当代的一些机器，然后把这些家屋做一个测绘，然后去做一个整理。那未来在山下要修复家屋，或是想要去建造布农族的石板屋的话，或是家屋的话，其实都可以有文献的资料的取得这样子。而你在文章里面也有描写到，在过去的家屋有过2层、3层，甚至你还形容了一个空中部落，这是一些什么样具体的状况呢？它就是刚好沿着那个林线去盖的房子，那它就会有上层跟下层，然后就是用石头堆叠，然后把林线铲平之后，然后就用石头堆叠，然后形成一个平台，然后会有下层跟上层，会有一个小小的聚落，它就沿着林线环绕，然后就很像一个空中之城这样子。那时候我第一次2005去看的时候，就觉得很震撼，原来布农族的家屋可以这么宏伟。在我们的印象里面，因为我们布农族以散居为多，没有像排湾族那种聚居的石板，聚集很多户的石板屋。那看到虽然没有那么大，可是你也会觉得说，在2000公尺的地方有这些家屋，真的是很敬佩或是很震撼祖先
在这么艰难的土地上也盖出很不一样的房子。另外呢，你也描述到，从你的家族的家屋沦陷往上去调查，后来呢就会走到有陀螺的家屋，这又有什么不一样呢？它其实是可能是在马戏山里面最高的一个家屋，那里面就保留很多以前的文物。一般的家屋可能文物都不知道跑去哪里了，然后那个家屋好像在离开之前，他们特别把所有的东西放在一个仓库里面，然后可以看到那个木杵啊，还有看到那个陀螺这样子。那是我第一次在山上看到这个陀螺。那长辈也有讲说，陀螺在布农族的文化意涵，它其实就是祈祷小米像陀螺一样，一直转成很丰硕的小米这样子，转越久，那小米就越大这样。那栋家屋其实就是一个很特别的原因，就是因为它主人在离开之前，好像有特别细心的，好像把所有的东西集中在一起，然后期待下次还可以回来的感觉这样。所以它是木质的陀螺哦。对，木质的陀螺。你在文章里面也有提到说，以前只有在忌日或是庆典的时候才会进行打陀螺的祭仪啊。布农族可能就是一个很严肃的族群，然后其实就没有类似像铜腕这种陀螺，在汉人的世界里面好像是一个铜腕游戏，对啊，可是在布农族它就变成一个祭祀的那个文物。那我也不知道是布农族本身就会这个陀螺，还是文化融合的文化交流的关系，学习到陀螺这件事，那就把它放在文化记忆里面。在那边整理的时候啊，还有人呢去除草，结果就拉出了一条在休息中的阿里山龟壳花小蛇。是活的吗？在布农族的对，在布农族的习俗里面，动物留在家屋里面的，其实可能都是我们的祖先转变的，然后所以我们都会，即使看到我们就会把它远离，请他离开，这样就是跟他讲话说我们要整理这里，这样子，然后我们就会不会去打死他或什么的，因为对我们来说，他就刚好居住在家屋里面，那他可能就跟我们的祖先有相关系。你叫他走，他就会走吗？那条蛇啊，可能就是轻轻的用那个木头啊，让他远离，这样让他知道说我们在请他离开这样。后来你们一直整理到下午2点啊，准备要返回住在所了。慢慢走回去的时候啊，抵达的时候已经是黄昏时分，好像你们有一个布农族语啊，称为水路的太阳。那这时候呢，你的描述哦，非常的动人，而且很可爱。沙利浪是这样写的：这时太阳已经辛苦工作一整天，临行前总要回望万物，而所有生灵经过一天的忙碌，亦可在入夜前再次相见。太阳已经辛苦工作一整天，把太阳拟人化了。对。那我们呢？那时候也是很辛苦的工作。对呀，太阳陪你们一起工作，所以太阳辛苦工作一整天。一般我们就会说是我们辛苦了一整天，可是你在这边是说太阳辛苦工作一整天，他用他的光和热也照耀了你一整天，他也很辛苦，这样是吗？对，太阳对我们来说就是射日的故事，2个太阳，然后变成。有一个被射下来变成月亮，那我们所有的记忆其实都是从月亮那边去学习，就是它的圆缺来去种植小米这样子。那所以对于太阳跟月亮来说，我们可能比较重视的是月亮，可是那个太阳的话，其实它就是照亮整个大地。曾经月亮有罢工过，就是都不想要出来，因为那个我们把其中一个太阳射下来，另外一个人就吓到，怕自己也会被射，所以就罢工，就没有出现在大地上，然后整个都黑暗起来了。妇女们每次要去挑水，都是用石头投石问路，看前面的路是怎么样，然后就不小心
丢石头之后丢到那个水路或是山羌的头，然后就喊了一声，整个太阳又恢复起来。所以那一篇就有提到水路的样貌，然后我们好像也是像水路一样悠悠闲闲的准备回去住在所营地那边。从云端走下来的家族这本书当中，也有一整个篇章都在写纳纳托克，而你描述纳纳托克这个地方是一般山友比较难以进入的地方，所以在过去的历史也就比较少会发生与族人的冲突的机会。纳纳托克这个地方对你而言的意义又是什么呢？其实在父亲的口述，他就是说我们从南头下来之后，先来到纳纳托克，然后再到马西桑。祖父曾经居住过的地方是马西桑这样子。那纳纳托克对我来说，我以前只是觉得说父亲只是短暂的提到他而已，我会觉得说他是一个很遥远的地方，然后也很少去这样子。我在翻阅户口调查簿的时候，才发现我们的那个高祖父、高祖母所居住过的地方，其实就是纳纳托克。那我们的户口日治户口调查簿所写的地方，其实就是纳纳托克。所以我重新想要去认识这个地方，然后也有机会再回去，然后所以我就会觉得说，这个是文字记录以来可以确实的证明说我们的祖先曾经居住过在纳纳托克。那马西桑的话，它可能就是一个口述的地方，那纳纳托克是一个用文字记载，然后是日治时代记载高祖父、高祖母曾经居住过在那边，然后里面可以排序到说有哪几个族人名字啊，从哪里迁移过来，都有在那个户口誊本里面。那它也是可以连接到南投布农族的很重要的一个社群。那我们以前的姻亲关系、结婚的来源，其实就是从纳纳托克回溯到南投马西桑之后，就开始跟拉库西的族人，所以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交汇点。在纳纳托克还有家屋吗？还有任何的先祖辈的遗址？还是有家屋，就是它就是一个博坎然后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博坎。那它没有像马西萨那样子那么宏伟。那纳纳托克可能是因为土地的关系，还有再来是它是南投第一个过来之后到拉库西的第一个部落，所以大家都可能只是试探性的在那边居住一下，所以每个部落每一个家屋没有说做得很精致或是很雄伟这样子，有点就是只是暂时居住在那里。像你这一次的透过从云端走下来的家族整个拉库西流域的迁移，对于家族的祖先从过去2000公尺的高山上逐步的到了平地，想必你的感慨是非常深的，因为你在书的第4章《风云变色的山林》里面有提到，随着部落或民族生存的规模发生激烈改变，被迫离开祖居地或是对现在所居住的部落，而住在他方的人常常会维持和复振一种思念，这是一种对土地的活跃回忆。这里面就提到了有关于复振文化复振的部分其实我一直对祖居地或是买阿桑这件事情一直有一种很深的情怀。那我们可能从2000公尺下降到100公尺，甚至又迁移到都会这件事情，可是我们不能忘记那个买阿桑祖居地这件事情。那当我们在做文化复振的时候，我们都应该要试着想象那块土地曾经给予我们的文化。那我们不能因为来到100公尺的现在的聚落遗忘说我们曾经是高山民族这件事情。那我们的文化，我们的一些历史其实都跟高山有关系，但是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忘记掉这些事情的话，当我们在做文化复振的时候可能会偏离或是
失去了那个高山民族的意涵。这样，那你接下来的写作计划呢？想要把那些老人家的故事做一个比较不要那么严肃的去书写，就因为对我来说，我可能一直想要描写大历史，或是一种想要诉说土地跟国家的关系，然后所以就是引用很多文献，然后再加入老人家的口述这样子。那我是想说，试着能不能只是单纯的把老人家的故事说出来之后，那再做一个简单的历史背景，或许会不会能够让老人家的话语更让更多人去认识这些故事。像那个从云端走下来的这一篇，其实有很多老人家，可是每个老人家的故事都点到一下。如果能够完整的把他们的故事诉说起来，会不会有不一样的感觉？这样肯定是更加的动人哦，因为也都是耆老们他们亲身经历过的生命经验，能够透过文字的记录留下来，让我们更加的明白曾经先祖们走过的那段岁月，以及他们所传承的生活智慧。在今天真正好时光，我们邀请到的是布农族诗人也是作家沙力浪，带给我们的这本新书是从云端走下来的家族。谢谢沙力浪。谢谢乌尼浪。乌尼浪就是拜拜的意思了啊，拜拜。感谢您收听这期节目，喜欢真正好时光，请按5颗星好评，鼓励我们继续制播读书节目，分享阅读乐趣。